咱今天说个旧新闻啊。这两天美国和沙特搞的1420亿美元军售合同，估计让一些中国网友不顺眼了。但是大家如果了解一下这些合同，估计就忍不住想笑了。先给大家说个事儿，新粉丝们可以给我点个关注，方便您能收听下集。现在的视频推送机制，麻烦粉丝们动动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上小心心，万分感谢。开始今天的正题。在聊这份合同之前，咱们先回顾一下它的背景。2015年，因为美、中、俄等国和伊朗达成了伊朗核协议，美国准备解除对伊朗的大部分制裁。当时伊朗和沙特正是死对头，于是沙特公开指责美国背信弃义，再加上美国政府允许911受害人家属起诉沙特政府等问题，美沙关系出现了重大裂痕。2017年5月，特朗普国事访问沙特，想要修复美沙关系。沙特也很大方，给来访的特朗普送上了1100亿美元的军火大单。但是这个大喜事却让特朗普左右为难，因为沙特和美国签署的军售协议是为了和以色列得到同样水平的武器，但是以色列这边也有要求，沙特的武器必须落后以色列1代或半代。最后在以色列和美国犹太人集团的干涉下，沙特采购的萨德反导系统等项目几乎无法履行。如今8年过去了，当年那份1100亿美元的军售协议只执行了大约100亿美元，所以特朗普这次达成的1420亿美元军售协议有1000亿美元是旧单子，而且其中还有290亿美元的单子是波音客机等非军事项目。这批订单过去8年都不能交货，如今的美国还是那个美国，以色列和美国国内的犹太人统治力也没变，你说这批订单还能正常交货吗？而且就美国那个腐败低效的军工产业，原材料都成问题，根本成不了事儿。近年来在军事贸易方面，沙特也选择了多元化。沙特空军以美制 F-15 台风战机为主力，防空体系则混搭爱国者、红旗，并且购买了中国各类大量的军用无人机、寂静狩猎者、激光武器、火箭炮等装备。美国在沙特的影响力正越来越小。看完糟心的美国军贸，再来看看中国科技领先、平等互利、交付周期稳定、性价比极高、无政治附加条件、制造能力强大的贸易。现在说说咱的技术优势。中国在高超音速武器、中国军用无人机、人工智能、量子计算与通信、5G-A 与通信技术、AI 芯片与半导体、新能源与光伏技术等高科技领域全球领先。其中东风26等高超音速导弹的研发依赖于中国建造的全球规模最大、技术最先进的风洞群。中国在超导量子和光量子两种体系上均实现量子计算优越性。在量子通信方面，墨子号卫星实现远距离量子密钥分发，为军事通信安全提供战略支撑。中国的战机在发动机和电子战、雷达等方面也是绝对的世界第一。歼负35和歼道20全面超越美国的 F-22和 F-35，更不用说我们的6代机频繁试飞，美国的还停留在全是特效的概念图阶段。所以未来中国在军贸出口和其他商品的市场必将迎来高速的发展。再来看看中国这些年的贸易成果。2024年中欧贸易额突破7858亿美元，双方互为对方的第2大贸易伙伴，形成了紧密的经济共生。4月8日，欧委会主席冯德莱恩和李强总理打电话时候说，作为全球最大的2大市场，欧盟和中国有责任去支持一个自由、公平、以平等为基础的全球贸易体系。这话说的那叫一个在理儿。中欧是推动全球多极化的2股重要力量，是支持全球化的2大市场，关系正越来越铁。美国的霸权变本加厉，还用关税在和欧洲的利益博弈上下重手。
而且意识形态也和欧洲有了分歧。欧洲和美国正逐渐道不同，不相为谋，和中国则是越来越对位。在其他国家方面，2024年中国和日本贸易总额达3082亿美元，和东盟贸易总额达9823亿美元。根据东盟和中日韩宏观经济研究办公室的数据，东盟国家中国、日本和韩国都已经减少了对美国市场的依赖，整体对美出口额占比从2000年的 24% 降到了现在的不到 15%， 而这些国家之间的贸易额同期增长了2倍。加入世贸组织的20多年来，中国已经和166个成员方中的绝大多数建立了深度贸易联系，和140多个国家和地区互为主要贸易伙伴。同时，在联合国产业分类所列的41个工业大类、207个工业中类、666个工业小类中，中国是全球唯一覆盖全部工业门类的国家。各国为什么都愿意与中国开展贸易往来呢？就是因为中国制造的强大，以及中国奉行的平等互利等原则，和中国做生意能带来实实在在的利益，这是一贯奉行霸权主义的，美国给不了的。所以未来一定会有越来越多国家支持中国，加入中国的共同发展队伍中。团结坚韧并注重长远战略发展的中国，会以政治之剑斩断所有外部阻碍，并引领世界走向一个更光明美好的阶段。而美国的霸权拦不住世界多极化的洪流，必将在时代中走向衰落。